部长，请部长。汪委员好，部长，你对你今天的报告内容，你打几分？因为这是我们全体同仁共同努力做成的，我们只说我们尽量做好，但是很难替自己打分数，因为我其实也觉得很多地方可以做得更好。显示我们这个法务部啊，现在跟民众的期许，你们可能还没有很清楚啊，未能掌握到明末啊。第一个啊，民众一直在质疑我们啊，法务部这边啊，我们啊常常啊叫做滥权起诉啊。在你整个报告过程中啊，我完全没有看到你针对这个部分，你们的滥权起诉，你们怎么去说明，然后你们怎么去提你们的现在的努力的结果，定罪率到底有多高，完全都不提。你们在文章里面只提到说啊，我们现在都去哪里宣导，去学校宣导，我们做了些什么事。然后呢，第二个部分啊，现在民众最关心什么？除了呢，我们这个滥权起诉之外啊，就是狱政的一个改革。那狱政的改革又看不出你里面有什么重要的内容，你只告诉我们说，哦，你们有个十年计划。那你发生的大寮事件到现在也已经一个月了，总是有一个近期的吧，总是有一个长期的吧？啊，在你这个业务报告里面，我们完全看不出来。那我只看到你们矫正机关提了一个，哇，好认真。去做这个商标，做这个 logo， 然后去塑造这个品牌，这跟我们的这个预改有什么关系呀？很重要吗？是报告委员，因为哈，这一个报告从法务部的角度去写，所以因为下面的单位很多，所以每个单位只能就一个很简单的重点那个概括的描述。事实上，对矫正署哈，他对于因为大寮的高雄监狱的事件。提出的检讨改进措施，其实我们已经提出一个很完整的报告。我看不、就是、大概就是这样吧，人员太少嘛，管理人员太少，监狱面积也太小了哈，应该要再扩建，要在人，要在地方给你。对不对？不止这样，因为我们有短、中、长期哈三个阶段的一个革新改革的一些措施。短期里面，我们现在已经在进行的，包括他们这个要强化。但我看你们非常努力啊，又做文化创意，又做了很多的人文活动，然后呢，提了非常多的精进提升。可是本席啊，又把你矫正的这个数字调出来看呐、啊，惨不忍睹啊。100个受刑犯里面、啊、有70%到75%啊，都是再犯。这个数字告诉我们什么？告诉我们，显然我们的矫正业务是失败的。哎，部长针对这个部分你怎么说？报告委员，事实上，监所里面收容的这些受刑人，讲起来就是学校教育、家庭教育、社会教育都失败之后，才会。到最后到监所这边来来服刑，所以他们进来一而再再而三的进来是合理的，是正确的，不是合理，而是说这个现象它是我们要加油啦，部长。而且我们的教化人员，我在想我们是不是哪里的方法没有完全做出来？是，其实我们所谓的文艺好，或者说文学的教化，其实就是在帮助管理。监所这么多年来讲起来，像这样重大事情不多，是因为其实我们的教化也很努力，引进很多民间的资源。因为如果只要靠矫正系统自己的编制上的员额的话，那是严重严重不足的。但是幸而我们社会还蛮有爱心的。我也常常在想，哎，我们矫正体系的人就是固定这一些人。我看到这一次的大寮事件之后的惩处名单，我看看还害讨。你们自己讲哈，督导不周，结果就是让他到我们的这个当组长，继续督导全国的矫正业务。我看到我们的署长，真的能力很强，没有署长好像也不行，所以呢继续留任。这个在国外死了6个人哦，这个问题是非常的大。那当然，在这个过渡时间，我们还是要让他把问题找出来啊。我看你们的报告，统御无领导无方。既然统御领导无方，还可以继续当组长，继续督导全国的矫正业务，我有点错乱了。部长，你怎么说啊？报告委员，在矫正署里面的这个
这个每一个小组，它其实都是一个集体工作，不是光是组长一个人，好，他就可以把训练计划拟定出来。而且这训练计划不只是说要延续过去很多年好累积起来已经形成的一些基础，好啦，而且还要部长，刚刚你就在讲，你刚刚署长在回答，我就觉得很奇怪。竹竿可以把那个监视器给移开，显然在监狱里面连竹竿都这么好取得。报告委员，那是一个铁条，那是在一个车检，对不对？车检站原则上受刑人是不能过去的地方，那是因为他们那一天就是持枪好挟持，所以委员期许你啊要主动自己去发现问题。不过我会建议你啦，用一些本来非矫正署的人哦进去做相关的改革，搞不好会有不一样的发现，不一样的做法，搞不好了哈。再来，本席要再问一下，我看看你们有在说啊，矫正署有一个这申诉处理小组啊，对不对？是。现在全国大概有几个监所有啊？好像每个监所都有。而且他有外有民间的学者专家在里面，所以我们这个你有确定吗？有。据说这个小组是监所自行决定要不要成立，那本席在跟你们要一些成员名单，也不敢给我。然后就拿了这个再犯率，99年56.7，100年50.3这种数据给我，那本席连要这个名单都有问题，是这样吗？那再来哦，我看哦，你们这个监所的管理办法，既然是放任给各监所制定，报准部里面，我都觉得你们法务部推责推很大，这种东西竟然没有一个全国性的一个准则，当然准则完了之后，再给各个监所依据不同的部分再来做，我觉得我可以接受。怎么现在搞到依照各个监所？哎，那这个典狱长的权就真的很大呢，对不对？然后呢，你刚刚回答我们委员，这个有专门专一，可是本席告诉你啊，好多的受刑人啊，挨磨啊，等不到出来啊。那你说申请100%都准啊？好像你懂得门路，只要申请的人全部可以出来啊。报告委员，不是这样，我不是说不是这样啊。对，我是说前两年申请都90%几，都很高。今年到2月底为止，是有申请的都准。我跟你这个申请部长，你去了解调查一下。你都我们的行政程序真的是太慢了啦。报告委员，那个癌末能够撑多久？被判癌末3个月、6个月就很不得了了。可是，在你们的行政流程，要等到他能够出来到家里面啊。保外就医啊，正常的人啊，没有特权的人啊，少说要3-4个月啊，通常回来不到一个礼拜就死掉啊，不然就是死在监狱啊。鲍委员，这样的话，这样讲的话是不太要不要找几个案例给你？不太正确的哈，要不要找几个案例给你看？当然有案例，我们当然我们你们位高权重啊，基层的事情不了解啊，绝对不是这样子。我们都是最快的速度，我从来没有这个保外，只要基层报上来，我们甚至我们的假日，我们都马上都准了。我们没有说在这我们在处理的做一个单元的这些相关的这些这让他感觉说我们是单元，没有，我们是。再来啊，这是大寮事件啊，大家非常质疑的就是你的保外就医的问题嘛，对不对？好，保外就医的话，本席在跟你问说，哎，102年、103年有哪些人啊？哎，提不出数据来，哎，你们现在告诉我说，现在通通都给各监所自行管理，那本席现在就很质疑了。我们的检察官、我们的法官，好认真。一直在做这些案件的审判，让这些该去被惩罚、该去行为被修正的人进到监狱。结果呢，看到我们的矫正署不断的后面开后门，对不对？连要跟你要一个102年、103年保外就医、借护就医的人，说你们没有控管，那我本席就很怀疑了，这些人没有控管。
么意思？没有空。出去了，出去了之后，哎，有的身体都医疗较好的人，伊嘛佫保外就医。委员，为什么外面的人会一直质疑我们？五七破五七破七，五七破七，有权的人就是外口老老蛇。委员，你刚才说我们没有控管，其实我们只要保外就医，我们每个月我们都派人去查看。这没有控管，这个是完全跟事实不符的。再来，我本席也很奇怪，标准，你们现在写了六条标准出来嘛？是，对不对？那本席最近又遇到了一个案例，就很奇怪。你说不同的人在监所里面说没办法，因为你的身体状况跟那个人的身体状况就是不一样啊，所以你是介护就医啊，啊你是保外就医啊。对不对？你们的标准，同样一个人，在这个监所叫做介护就医，在这个监所叫做保外就医，拜托告诉我你们的标准何在？委员，这状况是他的病况随时在变化的哈。那假如说这个就这么巧，就变化这个在这个监所就说这样，这个监所就这样。那以我们，所以外界会很质疑呀、啊。以我们的作为，我们希望他早日出去，不是更好吗？我们不为什么找自己麻烦呢、啊？对不对？那我们绝对不会这样子，用不同的这样的来看待。最后啊，部长啊，我把司改会啊执行长的一段话，我在这边讲给你听呐、啊，哦。玉芳啊，因管理员不足，就让大哥去管小弟。不能改变，就跟他们一起混。有受刑人曾经跟他说过，监所是他这辈子看过最黑暗的地方啦。部长，回答一下吧。我想他的感受应该也是他亲身的经验，但是这本来就是一个社会所有的问题聚集的中心。本来就很容易变成这样，那当然大哥管小弟的事我们是不容许发生，有出现这种状况我们一定要想办法去制止。但是委员到现场去查看的时候也看得出来，我们中央台只有两三个工作人员在，但是监视器就有八十几个，那个画面一直在跳动，那这么少的人要管这么多的人确实是很吃力，所以我们现在在好了，那你打算补了多少人？几年之内补起来完全看不到，我们现在预计再多给多少人？我们要全盘的检讨计算，而不是说我几年之后可以检讨出来。我们在这个会期结束之前我们就要提出这方面的检讨。好了，加油了，我们自诩是我们是人权国家啦，在这个方面呢，现在连国外都很关注了，好不好？加油了哈。好，谢谢。好，谢谢。我们现在休息五分钟，五分钟之后回来我们。